抢红游戏 ，OK， 来吧！我今天要教大家怎么做一个黄道陷阱，就是防小偷的那种。来，先做一个这个 ，OK， 等会哈。哎呦！就这一面墙吧，这样子。OK， 然后再搞个门。OK， 等我，你让开点。哦吼，刚刚好，没搞错。标记啊，这里。OK， 再来试一次。我来看看，为啥每次不一样呢？没事，大概是这里了，把这一大部分给挖了。放炸药，迎接炸弹的路，迎接死亡的路也可以。啊、你已经在迎接死亡了吗？别站在这里，别站在这里，等会你踩到了就崩溃一次。OK， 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最后这几个别忘。来，我让他知道可怕，什么叫做厉害？哎，这远一点，你在干嘛呢？完了，废了，怎么办？哎，没办法，那就只能用这个代替了。还有一种玩法，你放啥电池块呀？啥东西不放，你要放电池块？我太难了。好玩吗 ？OK， 差不多就这样。来，你去弹一下这个，来，走进去。哦吼，这么年轻人不讲武德。好，这期不要点，先练小黑，拜拜。